后这个先来看哦，这个助理费案的这个除罪化呢，哇，现在真的是惹怒全民啊。好，这个据说呢，28名的蓝委呢还要提这个都已经签署了哦，说呢现在呢连地方议员都可以比照办理，大家一起来发大财。然后内容呢，可以不受贪污罪刑法的规范呐。以后呢，这些什么助理的费用啊，直接呢也要由议员来统筹运用啊，免检具核销的这个单据啊，就怎么都不用收据了，反正议员说了算呐。然后呢，还写明怎么样运用呢，可以不受这个贪污罪跟这个刑法的这个规范呐。那好，那现在呢，据说呢，这个助理工会现在这个一把怒火，礼拜五要去跟韩国瑜抗议希望韩国瑜能帮他们请命撤案可陈玉珍说，我尊重他们的意见呐，但是我就是不会撤回提案呐。还说不要污名化这些联署的委员哈。然后呢，这个接下来呢，这个还要这个提这个什么选罢法啦说什么缓刑的啦现在缓刑期间也可以来这个进行选举啦。年晃，现在国民党是怎样？这个又黑又红，通通这个都不演的是吧？我是觉得国民党不要这么麻烦你就把贪污治罪条例整个法律废除就好了嘛。对，直接废掉反正你们在立法院人多啊。对，也不用修那么多了那今天其实陈玉珍提的其实是2个部分，一个是中央，一个是地方的，也就是说所有的民意代表从地方的县市议员到立法委员的助理，所有的费用通通变成立法委员或是议员的实质补贴，这样讲好了我不讲薪水原因，是因为那个不算薪资，所以他们还不用缴所得税，还不用缴所得税。立法委员1年多780万，不用缴所得税。市议员的话，直辖市6都市议员的话，1年大概也多的差不多听说好几百万助理费是1个月好像34嘛，是不是？32嘛，32乘以13.5嘛，就1年也多了大概400多万，也不用缴所得税，因为那不叫薪资好，那这个事情呢，会引起大家哗然，是除了说这个自肥难看之外，还有一个很严重的问题是说，你对于因为这些助理其实都算劳工那我也希望说，这个立法院里面向来一向把什么劳权的什么还劳工9天假啦，把劳权放在嘴巴，这些立法委员你们好好想一想现在的制度它虽然不完美，但是已经是经过几十年来改革，算是相对大多数人觉得没有问题的制度我大概30年前也当过助理我们那时候领薪水呢，就是用现金，还有薪水袋、小牛皮纸袋，因为那时候我的老板就是议员。然后议员每个月发现金给你，我们那时候还没有全民健保还没有开始只有劳保，是没有劳保的。那劳保怎么办呢？你就只好放在这个这个可能议员的比较好的议员会帮你找说朋友开了公司借放一下当做公司的员工这样子那没有收入证明，什么都没有，所以你要去办信用卡、办车贷、办房贷、办信贷，通通办不下，因为银行说你没有收入为什么要借钱给你？因为你没有收入证明嘛。那现在真的不一样，有保障多了。对，现在的制度就是全部汇到这个助理个人的账户里面，然后你有需要这些收入证明、薪转证明的时候，议会或是立法院他会发给你，然后你可以以此去跟金融机构申请，不管是房贷、车贷等等都可以然后每个月有劳健保，然后提拨6%的劳退基金劳退这个都照规定来。虽然它不完美但是它至少是目前我觉得是对民意代表跟对助理都相对都比较好的制度。可是你现在把它改回来，就是回到30年前，就今天一大笔钱，通通进到民意代表的账户里面，然后他每个月看康仁俊这个月有请我吃鸡排，这个月给你多5000。吕家凯皮皮的不请我，叫他买个饮料，屎尿尿一堆，这个月少3000。真的耶，都是这些民代说了算啊。你能怎么样？对啊。你不爽是吧？不爽下个月不要来了。本来就是都是这个我立委议员在决定啊。对啊，然后请问你的劳健保放在哪里？谁帮你提拨6%？对，这些都是助理的权益会受到极大的伤害还有傅昆萁讲说这个是保障助理，我看是保障民意代表吧？因为他说进步的法案哪里进步？对立委来讲是很进步啦，因为 A 钱就没罪了嘛，就每个月多了1年多700多万嘛。然后你如果加上立委自己本薪的话，如果你都不设服务处，不做选民服务，不跑红白帖，你4年才可以多赚4000万。那退休金就到手了搞得我都想去参选了。
真的哎，而且学委昨天也讲啊，比总统薪水还高哎。是啊，我干4年我就退休啦，对不对啊？这个有道理吗？这当然没有道理。所以为什么助理反弹会这么大？对，如果照国民党立委讲的这么好，那你们为什么自己的助理反弹呢？对，照理说你那么好，助理应该很高兴才对啊。就是因为他助理的整个的劳动权利是完全被剥削的，这让我想到我很小的时候，那时候在那个台北桥下有没有哈？每天早上会有很多劳工在那边，他等什么？一个点缸啦，就是今天比如说我是承包这个水电的，对我临时找不到，因为我可能工作只需要2天嘛，我就到台北桥底下啊，那个懂水电的哈，我给那边3个人就来，然后带去上班，工作完之后下午5点钟下班，直接发工资发，有没有健劳保？没有，很抱歉，有没有劳退？没有，以后助理大概就变成类似像这样子，那你觉得这样对助理是保障吗？好，可是你去把它想得更深一层之后，其实它对台湾的政治长远的发展，跟甚至我觉得对国安都会造成很大的破口，就是在于说，其实助理是一个很辛苦的工作，好，他薪水不算高，但工时很长，常常在加班，可是会担任助理的人，大部分都是要么第一个他对这个公共事务有兴趣。第二个就是他将来可能想参选，好，我们现在很多的优秀的民意代表跟公职人员，其实很多都是以前当过助理，就他是一个对台湾来讲，其实这不分党派，培养未来政治人才的一个很好的摇篮。对。可是当你改成这样之后，我想请问你，有能力、有理想、有抱负的人，他愿意接受你这种糟蹋吗？他不要嘛。那久了会产生一个什么情况？就是叫做劣币驱逐良币。以后立法院跟议会的助理剩下哪些人？我们常常在讲便当助理。便当助理啦，你不用给我薪水没关系，你给我一份身份就好。那我印了名片，我拿出去干嘛呢？我可以干的事情可多了，对不对？啊，不管是要包工程、要抢标案，还要再做一些这个处于灰色地带的事情，都很方便。它会变成便当助理。第二个是什么？今天如果说有一些人带有特殊目的，他到国会去。我甚至我不要钱都可以哦，请问国会助理可不可以看到机密资料？他跟委员一样都看得到。现行的制度我不敢讲完美，现在我也不敢讲说一定不会有人泄密，但是至少它有一个防范的机制，就是说你们这些公费助理在立法院里面都有你们的个人资料，你在想要干坏事的时候，你心里会稍微考虑一下说，这样我可能很容易被人家发现哦，你也许会心有忌惮。可是当将来这个制度之后，请问每个委员，立法院113个立委，他可能很多委员，他每个月他请的助理人数跟人都不一样。请问立法院如何建档？那在没有建档的情况，就是助理就来来去去啊。我看完机密资料之后，以后我们的国家机密资料就高清无码全部揭露。你觉得这个会不会造成国家安全的破洞？所以我这2天一直在想说，国民党这么多委员以陈玉珍为首的，我相信背后有好几个委员。以陈玉珍为首的人，为什么甘冒这么多助理的集结反对，然后大不会去提这个案子？难道真的只是为了钱吗？吴昆玉昨天在这个突发奇想说，因为现在选举到啦，国民党没钱啊，怎么办？自己找钱啊，所以就推这个案子啊。可是有这么简单吗？我们上次也讲啊，你如果找一个中国籍的助理来，不用上报的耶。是啊。我说就是带特殊目的的，他甚至我跟你讲不用薪水，他甚至倒贴你钱都可以。对啊，他更不需要报收据啊。对啊，我每个月给你3万，你让我来当助理啊？那你觉得这种助理来干什么？对，他是来要干什么的？所以我觉得这个问题，其实你想到这一层，你会觉得说，这个事情好像感觉上没有那么单纯哦。对。好，到今天为止，我们录影前，我看了一下，有150个助理已经联署请陈玉珍撤案，但陈玉珍今天很硬，他说我不撤。他很硬哦。那说还有助理呢，说有6个委员呢对他的助理施压，他说不准联署。好，那6个委员，我希望知道助理的人把他公布名字出来。对，把名字公布出来。我们品芳姐看是哪一些惯老板，为什么连联署都不可以？好，他们礼拜5要去抗议。抗议。陈玉珍今天还恐吓哦，不要污名化联署的委员哦。所以你们要怎样？不，我们没有污名化，我们只是把事实讲出来。你们就是惯老板啊。你们就是剥削助理的劳动权啊！你们就是别有居心啊！好，那礼拜5去抗议，如果我会不会成我不知道啊。那接下来怎么办呢？接下来我觉得立法院的助理工会们，你们自己要硬起来，因为最直接受影响的是你们。
好，那至于陈玉珍修那个选办法26条，他是把所有的缓刑因为现在规定是缓刑还在执行期间是不能参选，对，他将来要改成缓刑期间可以参选。好，那很简单，因为以特别费、以助理费来讲通常你只要认罪缴回犯罪所得，基本上判缓刑的几率非常高。现在有2个人的特别费，高虹安年底要2审，对，宣判，严宽衡的已经到最高法院了，有可能在2028，也就是他下一届连任之前，有可能定验。那如果严宽衡假设这个法律通过，假设严宽衡说好，我认罪，缴回犯罪所得，或有没有争取一个缓刑，有没有这个可能性？有可能性，有可能他2028照样选。所以大家本来猜说，你是不是在为这个屏东的苏清泉这个其实开通？就陈玉珍说，我才不是为了他呢。其实苏清泉不是缓刑，苏清泉是缓起诉。他连起诉都还没有起诉，但是已经发回再议。但陈玉珍今天记者问他的时候，他说我漏掉缓起诉了，我要把它补上去，还要补上去。也就是说，他怕那个那个蜘蛛网张得不够密就是不管缓刑的、缓起诉的，通通要让他参选。请问当时选办法增订这一条目的是什么？目的就是不希望这些第一个触犯特殊法律，比如说这个我们讲的说排黑金条款嘛，或者是违反国安法，这些人你不能当民意代表嘛，对不对？社会观感不好，而且你们当民意代表，感觉因为过去台湾黑金政治也被人诟病嘛，好不容易这几年来稍微好一点了。好，那你现在把这个弄掉的话，以后缓刑的人都可以参选那你想想看，以光助理费这件事情来讲，很多地方议会的有一些议员，是不是有可能以前曾经卡到过助理费？他现在怕被查，一查之后，你会发现他以后更上一层的路都没了。好，那怎么万一被判刑怎么办？所以他这是双保险。第一个，他要把助理费除罪化。第二个，就算如果不过的话，没关系，你缴回犯罪所得，将来缓刑你可以继续参选，所以你的政治路可以继续走下去，这叫双保险。为什么厚着脸皮都要干这种事啊？那因为这里面可能有巨大的利益吧。好，因为地方的，据我所知，地方县市议长的联谊会也游说好几次，跟李乾隆讲过，也去拜访过韩国瑜，他们都讲过好几次。那为什么这些议长联谊会的议长们也许他们是代表议员，也许是代表议长自己，我不知道。为什么如此热衷这个事情？那你想想看。这不是历史共业，为什么绝大多数的议员的助理费、民代的助理费都没问题？为什么就有少数出问题？那就是因为你们一开始就居心不正嘛，想把该给助理的钱变成自己的钱嘛。对，所以好，那你如果说这个助理费除罪化、溯及既往的话，因为你如果不溯及既往，救不了严宽衡跟高虹安。因为他们2个是已经发生在修法前。如果溯及既往，那我请问你，以前被判刑的人可不可以申请冤狱赔偿？对，以前犯罪所得被国家追缴回来，国家是不是要还给他？因为我没罪啊，你凭什么拿我的钱？那我要不要申请冤狱赔偿？陈玉珍，你们提案的时候有想过这个问题吗？你如果不溯及既往，严宽衡、高虹安你救不了我先提醒你我好温馨提醒你，你要溯及既往才救得了严宽衡跟高虹安。那如果不溯及既往的话，那你如果溯及既往，那将来被判刑。以前被判刑坐牢的人，那是不是可以申请冤狱赔偿？你觉得这个法律可以这样子搞法吗？任俊也有人质疑啊。这明明就是国民党自己内部那些立委想过的案子啊，为什么就是硬要把这个陈玉珍推出来，让陈玉珍带着这个钢盔往前冲？因为陈玉珍他地方上算温雅嘛，不然你这个案子叫别的立委来提案呐，叫罗志强、叫徐小清他们来提看呐。然后而且呢，这个案子现在如果说要过的话，到底是为什么？现在这个民间的这个反弹声浪这么大，重点是连你们自己内部的助理都要去找韩国瑜韩院长，你不是说莫忘世上苦人多吗？当时感动了多少人？希望院长能听见我们几百位助理的悲鸣啊！如果这一届立委真的要强渡关山，通过践踏助理的法案，不止前人会流泪啊，还将成为第11届立委之耻啊！而且呢，昨天我们给大家看嘛，在这个他们的这个群组里面，赖群组里面，所有的这个国民党的国会助理都骂爆了，很多都是资深的国会助理耶。那好，礼拜5要去求助韩国瑜，韩国瑜敢讲什么吗？我甚至都很怀疑韩国瑜会不会愿意见他们。你觉得韩国瑜搞不好还不敢见他们哦？因为这个案子一过，连韩国瑜都适用啊。他也是立委嘛。我觉得这个整个最荒谬在于是这些蓝委口口声声说是为了助理嘛。但是他们口中要帮助的助理却大反弹，然后这些人还要硬干。
对，为什么找陈玉珍？陈玉珍没包袱嘛，他明白讲了啊，他又不选了，他要去选县长啊，他不玩了，所以他没什么担心的。那28个蓝委啊，每个都有钱的要死啊，对啊，每个家里都很有钱呐，还有窃占国土的啦，对不对？对，联署的什么罗明才哦，这些很多人都很有钱嘛，徐宇森、吕玉玲呐，很多都一方之霸洪孟凯。你知道他们夸张到什么程度？你知道吗？他们在修法的时候，在这一次的修法里面哦，他们告诉立法院说，除了助理费之外，你要另外编列什么？你知道吗？编列健康检查费用、文康费用什么，他都写哦。所以你要把这些钱全部都要编好。但是当这些钱拨给立委办公，拨到立委这边的时候，立委得不限制使用在这些范围内。还可以这样哦，意思就是我告诉你哦，这些钱你都要编，编完之后要给我哦。给我完了之后，对不起哦，没有限制我一定要用在他们身上。那不是只有助理费，还有其他的费用全部都加起来，你看那个金额多少？太夸张了。我回来谈这件事情哦，就是说，对于这些助理来讲，什么样叫做助理在扛这个罪责？他们过去有助理必须为了助理费案上法庭的，其实都是他们老板给害他的啦。我就1个月就领3万，结果老板去跟人家讲说，我1个月领5万，然后领钱下来之后，我要拿2万回来。不要说助理，我就问电视机前面朋友，问摄影，问在座所有人，你哪一个人可以接受被这样恶搞？哪一个议员可以说我1个月只有领20万而已？你为什么去跟我写说我领30万，我还要拿10万块拿出来捐？但这些立委就这样干，而且呢，这些立委现在讲说，你不要只骂我立委啊，为什么我们会有这种提案？因为全国正副议长联谊会当时啊，大家一起聚餐的时候，有人就提出这件事情，所以你看，我不是只针对立委，我连议员我都一起提了。对。恁家人才欠这钱吗？对。就所有人把它弄成，我也遇过，我也听到很多议员就讲说啊，我们也没有要求他提这个啊。只为了少数几个人，因为陷入这种案子里面，就把全国所有的立法委员跟所有的议员全部拉下去。到底谁过分？还有媒体人开玩笑说啊，总预算全部会到赖总统的这个户头里，然后再分给大家，你可以接受吗？我讲一个嘛，大家看现在是28个蓝委嘛，很多人说观众民众党的态度嘛。我光看黄国昌提出来说他支持公款公用我就告诉你，黄国昌会让这个案子过啦。什么叫做公款公用？对，黄国昌，你学法的，你不会不知道，在预算的概念下面要公款法用，不是公款公用过去所有助理费案被认为涉及到污钱的啦 ，A 来的，他们都是用这个方式去跟检察官跟法官求情啦。我今天转了20万出来，但我支出在别的地方我大于20万，希望求取换得什么？你知道较轻的刑罚。结果你们今天现在连这一段都要省掉，把它直接钱就变成是我的。你管我发多少？我本来比如说直辖市议员是36万嘛，32万，对。结果我最后只发20万出去，剩下12万怎么办？你管我？你管我？对，你管我钱到哪里去？我爱怎么花怎么花。32万，你只发20万，剩下的12万，对不起不会给你因为他就是由议会那边直接转出去。现在这个修法完了之后，变成是议员，你管我，我发5万也是我家的事，我只要有办法做事就好。而且他把那个议员，因为他本来那个助理上面有应该要是多少人到多少人，比如8到16人对不对？6人以上，他现在给你直接这个数字都改掉，得设置若干人。我还听过那若干人是什么人？就是代表是你即使1个人也没有关系啦。对，我1个月从32，如果是议员的部分，1个月32万我找1个人来只发3万块，剩下29万也是我的，因为我不用单据核销，比他的薪水还高，而且还免税。对，还免税，因为不算他的收入变成是国家公开给他一个私人小金库。今天黄国昌出来讲说，我支持公款公用，那你们省什么预算？你们凭什么去讲说1.25兆的那个军购特别？你们要看到细项，要干嘛看细项就是拿去买武器就买国防的东西你看细项干嘛？我公款公用，
我问你，你能接受吗？我问议员，你们在预算，你们在议会审预算，你们能接受这种说法吗？你没有看到细项，你能够通过它吗？结果到了议员跟立委这一块，他跟你讲说我是公款公用，你只要用在公家上面，你管我怎么用？这种老实讲，李义廉你搞不好都没有，但我最后确定那个尺你应该是没有啦。你们还讲说什么？哦，这是一个进步的状态，你要进步什么？今天这一些助理为什么会这么反弹？因为对于助理来讲，我也说了，你今天用这个方式发，助理还是要报劳健保嘛，他还是一样要去申报，说我一个月是领多少钱嘛。助理从头到尾没有因为这些法案的改变，他得到更多的好处嘛？没有啊。唯一从这个法修完之后，会因此利益有所得到的，只有立委跟民代。讲白就是这样啊，只有你们这些民意代表啊。结果陈玉珍出来讲说，你不要讲我们自肥。他说呢，这个整个300多个人大家都有遇到这样的状况。好，你们不能讲我们自肥啊，这不叫自肥，叫什么？叫自甘堕落，叫自己打脸，叫做自己把脸贴出来让人家踩。你今天要修的法应该是跟全国人民有关，你们现在修的法都跟你们自身利益有关，然后还出来讲说什么？还讲说这个不，你们当然可以讨论，助理有意见是助理可以有意见啊。你现在讲说你们是帮助理修法，结果助理有意见，你说那是你们的问题，但提案是我的权利，你在讲什么小朋友？这就是现在这个立委啊，所以我讲，当黄国昌出来讲说他支持公款公用，我说我跟你讲，民众党的态度啊，就是支持啊。他顶多是变相干嘛，你知道吗？他们要么又提自己的版本啊，不嘛就是干嘛，我们就干脆不投票，然后让国民党通过这一个。如果黄国昌你们认为说公款公用这4个字可以用，我告诉你啊，所有各级议会跟立法委员啊，全部都不用审预算，以后中央年度总预算只要进来告诉说，我明年编列5兆。至于5兆你怎么用，你管我？管我不告诉你啊，我公款公用啊。那你们审什么？你们涉及事务都可以这样干了。而且真的是这个非常夸张。这个陈学圣总是国民党自己的前立委吧？陈学圣说，这些民代不要想东想西，因为你要贪永远贪不完。现在国民党这个法一修了之后啊，贪了以后还不用被关呢，他真的是贪到无止境了你能够同意吗？好，那另外呢，这个人这个如果继续下去的话，真的也这个贪不完呢不过这个伟航老师，其实呢，这个助理费的这个除罪化呢，不只是国民党内部的意见不一样那这个郑立文也讲说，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开放讨论好啦，千万不可以强渡关山啊。不过这个案子当初提的时候，我什么都不知道啦然后结果现在有媒体爆料说，原来呢是李乾龙的这个3道密令包括了这个助理费除罪化之外，还有什么要修什么党产条例等等啦。结果呢，这个现在党内这个很多人炸锅，尤其是这个2026要参选的这些选将，想说怎样？我们现在是还要选吗？那可是呢，不只是国民党内部的这个意见不一样，听说连白营内部也都有分成3派先讲国民党啦，郑丽文是真的一开始不知道，就李乾龙在吃饭的时候，叫大家直接拿了就签了，很多人也是签了就人家嘛，李乾龙拿了嘛，对吧？就签了因为他要讲嘛，帮严宽恒，那个时候就讲白了。但现在重点就在于陈玉珍今天还是出来记者会，还是自己扛。然后有意见找我讨论这都可以讨论助理要去签那个联署反对也都好。可是我们就问了，这一份法案是你陈玉珍办公室自己写的吗？你写得出来吗？凭你这种智力我是很怀疑的这当然是人家给你的，只是挂个陈玉珍的名字出去了嘛。包括今天那个缓刑的就是让他可以继续选举的这个选罢法的修法一样嘛。那个都是人家借了你陈玉珍的名嘛，反正你陈玉珍马上就要撒手人寰去选那个金门县长了嘛所以我们就讲白了啦，你陈玉珍也不懂啦，闪一边去啦。好。现在重点是大家都在放话。第一，郑丽文放话，今天放话是什么呢？我没有支持，我是持中立的立场，开放讨论。党团大会你们要怎么样演随便你。那我已经有问到了，因为现在有26个蓝营立委的办公室已经有联署了，至少有几位蓝营委员会在党团大会直接发言反对。那这些委员他的出发点很简单，2个出发点。第一这一个害我
蒙受不白之冤。那些要被关的人，你自己去提案，你自己去支持，你自己票够的好了，不要想拖我下水，不要强迫我投，一定要开放投票，这第一种。第二种，反对到底，这个在党团就要挡下来。你陈玉珍你要继续送，你不撤案你家的事，但是呢，在委员会的时候。国民党的赵委就要把他拦下来，不能够再继续推进。为什么？这些蓝委的说法很简单，你陈玉珍你可以得罪助理，其他蓝委可以得罪助理，我们没办法得罪助理。有很多人都已经讲白了，他担心这一个法案，如果他投票同意的话，他的人生马上会被助理否定啊，这个。可能会有一些麻烦的事啦，这个包括了我们都非常熟悉的一位朋友上半年差点因为亏待助理被罢免那现在也会比较小心了而且最了解委员的是谁？就是这些助理啊！你的所有屁事，人家都是摸得一清二楚嘛。平常电话是谁接，小三是谁接送的这个你害我要失业了，那接下来看大家爆不爆料？要有一些斩责啦你想要把我们的钱抢走这是一回事。因为简单来说啦，这个中央的立委的助理的福利原来是比较好，地方议员福利好不容易2024修法总算变好了，今年度变好了。你不要明年度要变差嘞，找死啊！地方助理还没有真正翻脸，这还只是中央的助理翻脸。大家在连署，我有问到现在网上有256个了那有人会撤签，有的助理会不会施压？国民党至少6个委员在施压了，民众党已经5个委员连署了。那当然刚才说，民众党内部有分3派，5个委员连署嘛，5个委员底下的连署，党团有连署。这边还是说报道还是说。党团说要自己提自己的案子但是他们党团有助理连署了，党团有党团助理这个一般人可能不知道就是立委有立委助理，党团有党团助理了好，那重点是民众党内还有一些人是不置可否，特别是这边有提到的这个刘淑炳我们淑炳教授。你以前在东吴教书的时候就得罪了无数的学生你现在到了立院，你还在那边造次。我们看他今天的说法，我们先不管他是不是结巴巴啦，再怎么样他也是个素人参政，还菜得很啦。碰到这种大事，人家爆料，谁会爆料？当然是助理爆料啊。你的助理就立刻出来，就本来昨天是传说有某白银立委。这个训斥、痛斥助理去连署，所以助理匆忙撤签。今天马上人家的补一枪就是刘淑炳好，刘淑炳开记者会讲什么呢？我也只是提醒他们好好思考。就懂吗？对，就懂吗？你什么东西啊？人家助理要联署劳权的，你一个老板跑去跟你的助理讲，你好好思考。这是劳权是威胁，人家助理在联署争取自己劳权的，关你插事啊？你插什么话？大家都成年人了，你比较懂你才1年年资还不到，你是因为吴春成被干掉你才补进来的，助理几乎都比你要有年资啊，教什么教啊你？平常教大学生习惯的，吼大学生习惯的，在大学生前面装懂习惯了，你在助理面前还装懂你们要好好思考。你自己才好好思考啦，讲什么公款公用、公款法用自己还是算应该是法学博士吧？我不知道你是拿政治学博士还是法律博士啊？政治学，政治学嘛稍微飞一点。不过连黄国昌法学博士都讲公款公用，对，公款法用啦。讲话之前可不可以去 Google 一下查一下基本年政须知啊？好，那当然啦，这个民众党是碰到这一波，他们也想提自己的案子，我们就看他到底要提什么案子。对呀，对，我就看你定的方案有多好。我个人认为这个民众党的这个助理有一些如果是以前时代力量那些，应该是略懂劳权希望你们不要乱写，我就笑死你。我都看你们能写出多有劳权的这个助理的法案，如果写不出来就不要勉强，你就好好叫黄国昌去开记者会，说明他那些狗仔的钱是怎么来的。那个狗仔也有劳权替他们争一下了。但我们收敛一下，今天的重点还是在于国民党背后在推的人，你要不要出来？
对，因为就是谁？李乾隆在那边见缝插针，一堆议长在那边推嘛，啊，结果他们现在有站出来吗？啊，你自己要推了，你自己不站出来，啊，叫这些其他人出来扛，叫陈玉珍出来扛，叫其他国民党委员出来扛，叫刘淑饼出来扛，像话吗？一堆大男人兄弟，那么兄弟义气的，就是因为义气相挺才会搞这个，不是吗？就出来开记者会挺嘛，让大家知道你为什么要提这个法案来作践那些助理嘛，不就是这个样子吗？对。所以回归我们现在的时间点，真正提案的人不扛，那其他人在喊什么烧？明天党团大会该怎么办就怎么办，如果没有人扛，就让他自然流掉算了。好，我们就先来看今天立法院的最新状况。大声咆哮，谁也不让谁。国民党立委陈玉珍跟国会助理正面对决，炮火一触即发。请尊重，请尊重，我们要理性讨论，不要，等一下会有你们说话的时间。今天立法院的这个立法过程中，一个委员的提案只是一个。各说各的，比大声。陈玉珍提案助理费除罪化争议失控延烧，助理工会号召朝野立委助理集结喊出诉求，结果不速之客当场惹怒众人。各位心中的酸甜苦辣，我们都曾经走过这条路。第三呢，我想，不管工作压力太大，第三，听我说完。好，陈玉珍啊，这个今天到现场的时候，一开始还说，哎呀，我跟你们助理都是家人呐、那你撤案呐、所以呢，这个助理一呛之后，陈玉珍秒翻脸呢。所以冠廷他前面根本都演假的啊，尤其出大事了吗？出大事啊！本来应该帮忙国会议员的国会助理，结果齐聚在一起跟国会议员在呛虾，来跟他们来澄清，这代表这个修法有问题吗？那当然。我跟大家讲今天这个场面不分党派的这些国会助理在那边，他们希望说，你们可不可以把这个案子把它撤回？怎么可能我们的薪水变成你们口袋里的钱？陈玉珍到了现场，本来想说可以跟大家讲，陈玉珍听到大家心声，我撤案。结果没有，想太多，没有想太多，没有，就刚才讲了一堆废话嘛。他第一招使出什么绝招？他说助理就跟家人一样，打温情牌了。提案过程也许不够周延，那撤案。没有撤案，想都别想。现场讲到这里为止，你看看那个画面，现场的助理直接有讲，不要讲插话，撤回提案。你收助理费是回去选县长吗？然后陈玉珍在这个时候，后来原形毕露，对，直接讲说，哎呀，你们等一下再讲。他们只是想闹场，里面很多是国民党立委的助理哦，自己人哦。佑姐，这什么叫闹场？昨天都跟大家通知说，今天助理要在这边澄清，是陈玉珍你到现场的，对，跟人家的场哪里闹场？是哪里闹场啊？你讲的好，别人开心；你讲的不好，别人不开心。对，怎么可以骂人家闹场？对，所以我要讲的是。陈玉珍在现场就是用家人来情勒嘛，对，我也想通了，家人是什么意思？这个太太的钱就是我的钱，女儿的钱就是我的钱，我的钱就是老婆的钱，你的钱就是我的钱，瞬间懂了。对，所以这助理当然生气嘛。那另外一个人呢，本日最佳男主角。张启凯委员，他来蹭什么呢？启凯哥，这个我们大家都觉得怎么当了立委之后呢，跟以前认识不太一样，这政治判断有问题。为什么？因为昨天是很关键哦。昨天其实助理就发动第一波攻势。昨天助理他们就是在立法院，希望声援他们的委员可以来签名。结果民众党只有一个委员签名，陈昭姿，只有陈昭姿给他一个赞嘛。有张启凯吗？没有啊，启凯哥没有去签名嘛？结果今天因为镜头在现场，张启凯冲到了现场，然后呢，这个站在 C 位，好像说还在 C 位，C 位拿起麦克风跟大家讲，哎呦，公费治理的制度的建立啊，我身为记者有参与啦，哎呦，当时我是记者，我都有参与全场哦。对，然后现场就直接说张启凯爱收割嘛，然后就喊了很多 slogan 嘛，薯条哥嘛，对不对？就被骂翻了。后来张启凯事后再给媒体采访，他说没有啊，现场都是给我肯定，只是部分少数国会助理有意见，我听到肯定，这跟我听到的不太一样啊。助理现在都喊薯条哥、爱收割，还爱占 C 位，他说这都对我的肯定哦。对，其实启凯哥今天不用去。
啊，对他今天来干嘛？他今天来干嘛？没有人期待你到啊！你昨天就没签名了。他来了之后干嘛？有一个功能，减少陈玉珍被骂的炮火，所以都骂了这个最佳男主角嘛。那第3个人，当然我们也要看立法院的大家长韩国瑜啦。我先说一下跟韩国瑜有什么关系，因为现在新闻有传出，这个陈玉珍的法案是傅崐萁想提，而傅崐萁不敢自己提，而之前在定这个法案的时候，有问过立法院法制局的意见。如果这是真的，韩国瑜你会不知道吗？所以现在所有的舆论中心还是回到了立法院的大家长韩国瑜，国会助理们希望韩国瑜院长替大家主持公道吧。哇，今天啊，刚刚听了这一席话，听君一席话，如听一席话，讲一堆废话。好，然后我一定会帮助你争取权益。可是我压力好大，我压力好大，这情了嘛？陈玉珍用家人情了，韩国瑜用我压力大情了。那助理现场就发疯了，我压力也很大啊，我压力更大呀。这个时候压力真的最大。又请你讲对了，12月底是全台湾所有国会助理压力最大的时刻，因为国会助理1年1000，这个时间点，所有的老板如果看你不开心，就可以帮你支钱呢。好恐怖哦！只要给你支钱费都是合法的。难怪开始查水表。对，所以现在。很多人说，今天工会怎么会跟陈玉珍达成协议？今天呢，工会跟陈玉珍互动完之后呢，提出了3点共识。这3点共识简单讲一下。第一个共识跟大家讲说，哎呀，我们未来公费助理会按照制度，会用劳基法的规定。拍摄第一点是废话，因为不管你怎么修，除非他敢修说可以不依劳基法，会劳基法基本的吧。第2点讲什么？说，哎呀，我不是让你福利变不好，我让你什么专业加给、资深加给、在职进修，我们要提升国会助理的权益。第2点是骗人嘛？因为第2点，请问佑琪，陈玉珍的提案有写这第2点的内容吗？没有啊，完全没有啊。是啊，所以这个是今天才讲的嘛。关键第3点。他说：“哎呀，那这些提案审查，今天跟工会沟通的所有项目我们都会纳入。陈玉珍会用什么招式纳入？我们会用修正动议方式纳入。修正动议有没有很耳熟？1年前，我们当时所有毁谏乱政的法案，从傅崐萁的口袋拿出来，没有任何立委看过的法案的条文，就是修正动议。那你现在要用同一招，国会助理们怎么可能心服嘛？当然啊，我们正常要的是你撤回这一个动议，撤回这个法案，然后新的动议你拿出来之后，新的法案拿出来之后，在立法院的网站可以查询得到。但是很显然的没有嘛，所以我要讲今天这一个协议，国民党很坏。国民党已经成功了让国会助理们分裂了。这个工会他们理事长签了这3点协议嘛，结果部分的工会干部另外又发了声明，说我不认这3点协议，我们要求你只能撤回。对，最重要2个字，撤案。对，结果上面都没有啊，这就变成现在国会助理们也被分化了嘛。所以。再分化下去，他们用出最后一招，冠老板最喜欢那种招式，就是查你水表，傅崐萁的独门绝招。还在查水表。现在查出一个状况今天在现场刚刚那个抗议的画面，有国民党的人士在现场，记是哪几个办公室来的？现场还传出有人到现场去拍照，哪几个办公室的助理有出席？点名做记号啦。第3个。有人说，小咖的国民党立委，如果你的办公室有人派人到，那大咖的，就是傅崐萁等人算大咖立委嘛，会给这几个办公室施压。查水表不只查这些蓝营的助理现在是查连这一些国会议员，只要你稍微好像对这些助理有点同情，都会被查水表。那现在有一些这个蓝营的助理给我小就后，说我有去签，有种开除我。然后这样子的讯息出来之后，傅崐萁他讲说，查水表是千万不能做的事情，绿媒不要放假消息。但是，这句话谁都能讲，傅崐萁你有什么权利讲？你有什么资格讲啊？你们这个花莲的民政处长不是现在刚刚因为查水表涉案吗？所以现在整个已经产生一种寒蝉效应。说实话了，我很佩服这个助理讲说有种开除我，可多数的助理需要这一个工作，需要糊口饭吃。那迫于老板的威势，迫于老板想要把这个法案让他强推通过，现在蓝营的助理真的很可怜。另外呢，还是要来关心一下花莲2026年的这个总预算比之前还要多，然后呢，这个401亿的这个总预算里面，居然没有1毛钱是花在光复乡的这个重建好，那这个所以这个昨天呢，花莲灾民呢，哇，这个包了这个游览车北上来这个抗议结果呢，
根本就这个花莲县政府也不理他们哈。然后另外呢，就是这个徐榛蔚呢还被这个张玉萌爆料说呢，原来呢他神隐躲去玉里祈福，也不愿意这个面对这个灾民了哈。而且呢，还有这个议员说呢，这个徐榛蔚呢还把门锁上哈。总之就是要拒编光复乡的重建预算，而且呢还打算呢把这个一切推给中央，说中央呢这个编了300亿啊，编完270亿啊，不然剩30亿啊，可以用在光复啊。就说奇怪了，县府为什么还要编？为什么会这样讲？因为呢，照这个花莲县议员杨华美的这个说法，10月份他们就要求修订预算，结果呢中央编的重建经费是12月才3读通过的。我10月份要求你，你现在跟我讲12月的中央的这个3读通过的这个预算怎样？你是会通灵吗？好，当然这个博雅，所以现在看起来这个。徐榛蔚现在是摆烂不管了呢，还是很傲慢？我就是这个管你花光复乡的这个灾民死活，反正你也不是我这一挂的呀。这个徐榛蔚跟傅崐萁他们2位哈，这个20年来轮流做县长、做立委也算是呢把花莲牢牢的掌控在手中了。那他们治理花莲的方式其实也很简单啦，就是他们会把县府的资源。这些有限的资源用在可以帮他们个人政治选票加值的地方。大家去盘点以前傅崐萁不是很爱把自己的脸，甚至是他的这个徐榛蔚都印在花莲县府发的各个宣传品，连什么小学生的联络簿，甚至连金纸上面都有傅崐萁，对，还做那什么托特包那一堆有的没的。为什么他把钱花在这里？很简单啊，他去发这些东西。人家拿到了，还以为傅崐萁大善人，傅崐萁大员外，自掏腰包发给他的嘛。这个叫做慷他人之慨。甚至呢，大家可以去查这个花莲县议员很多人都讲过，花莲县每年办的所谓宗教活动的预算，比台北市还多好多。奇怪了，台北市人口规模比花莲多这么多，可是为什么花莲办宗教预算的活动会比台北市多这么多？很简单，因为这些宗教活动也可以帮傅崐萁跟徐榛蔚的选票加值嘛。所以他们还有办那什么五教联合那些，其实都是傅崐萁跟徐榛蔚在搭舞台，但是他拿纳税人的钱去给他们自己搭舞台。慷他人之慨就是纳税人出钱给他们2个到处去绑桩嘛。所以这个灾情的东西其实也一样。之前在讲那个特别条例，对不对？他们说，一下子就要拿300亿，300亿叫中央出吗？不是，其实中央出就是纳税人出嘛。300亿纳税人出，然后怎么样？由县政府来分配，对不对？对。然后县政府分配这300亿的时候，他说这个已经编完了这个270亿了，还有30亿还可以用在光复哦，所以县府的预算不需要动。这什么意思？县府相较于这个徐榛蔚跟傅崐萁，县府就像是他们自己的小金库嘛，反正爱怎样就怎样嘛。那今天光复要重建，我们全民你看大家捐了多少钱？对，拼命的要去重建光复，他不想要从他县府的小金库来出啊，他就是从中央这边挖了300亿，之后说这300亿还有30亿可以用来光复啊，所以我这块不要动嘛。为什么？因为中央挖的这个什么特别预算，它挖来之后，它的检验、它的执行的成效会受到高度的检验。它县府的钱，那是一个阳光照不到的地方。而且中央的这个特别预算，中央这边有它的编列，可是县府这边的编列跟中央的编列应该是不一样的吧？我跟大家讲，之前中央是通过特别条例。特别条例通过之后，还要再编一个预算送进去，要特别预算，还要真的有钱嘛？对，所以你讲他们如果真的在意光复乡，一定是在县府的预算里面，他会编一笔要先开始重建光复乡嘛？因为现在省预算是明年2026年要用的嘛，对不对？那以现在他们来讲，他们过往可能拿去大撒币的这些1毛都舍不得删啦，因为你要编给光复，你原本大撒币的这些就要有一些减少嘛，但是他没有啊，而且大家去想一件事统筹分配款是不是增加了？对啊，统筹分配款是增加。花莲不只有这个特别条例的重建300亿还有统筹分配款增加100亿的时候，为什么都没有编给光复的重建？到目前为止，光复的重建到底县府是什么立场，也没有好好的跟在地居民讲清楚啊。对，而且我突然有个想法就是当然我希望大家都平安，但是如果你把光复换成吉安，你编不编？
我跟大家说啦，这个傅昆萁他是很精熟于这种所谓地方政治的玩法。你跟他的嘛，顺附者昌嘛，就是你跟着他走，他对你很好。逆附者呢，他就给你空气。他就给你空气嘛。大家还记得吗？之前傅昆萁他去召开一场重建座谈会，结果重建座谈会里面啊，别的地方的议员都来啦，但是在光复的张俊他不让他来。对，还有另外一个叫蔡依静，也是当地的议员，他也没有邀请他来。所以那次才搞到张俊进去踢馆嘛，就是把桌子掀了嘛。对，这就是我们当时就讲过啊。傅昆萁他去要资源的时候，他一定也是这样嘛。你跟他很好的，你改做会，他就把这些资源想办法撒给你啊。可是如果说你跟他不同颜色，那对不起，就算你是灾民哦，他也不会给你好脸色看。那像这样子的风格哦，说实在的，我看了当然很反弹，但是花莲的乡亲反不反弹，这才是他们俩真的关心的重点。徐正威、傅昆萁他一定会去看嘛。花莲的乡亲如果觉得没关系，那他一样好官他自为。可是如果花莲的乡亲开始觉醒的话，这几百亿的钱呢，都是人民的血汗钱。真的要给傅昆萁跟徐正威这样用吗？我相信花莲的民众其实真正觉醒的是越来越多了。不过刚才讲到黄国昌我还是要套一句这个黄国昌最爱讲的话，太离谱了。今天花莲县政府竟然传出来，年度总预算401亿里面，没有1毛钱是要为光复乡重建的，这什么状况？难怪乡亲今天去抗议了。不要再护航，我们花莲今天会这样子那么落魄，那么沉沦，就是因为你们这些议员。主席台上破口大骂花莲县议会议长张俊不满县府明年编列超过400亿的预算中，竟然没有光复乡洪灾复原与重建费用，因此打算将预算书退回县府。朝野议员针锋相对，议场内火药味十足，议场外也不平静。光复乡500多位乡民一早就搭了游览车赶来花莲县议会前，表达对县府预算编列的不满。灾民需要被重视。拜托议员一起挺灾民，拜托议员一起挺灾民。那张俊在这里先向大家说一声对不起，大家辛苦了。张俊会继续努力，一定会帮大家来争取。加油！议长加油！加油！加油！401亿耶，里面没有1毛钱是为光复乡重建。这怎么回事啊，吴峥？对，佑琪，所以这个事情夸张的地方在于说，花莲县政府今年总预算是花莲县史上最高，因为今年第一次来到突破了400亿大关，因为财划法修了以后呢，花莲县今年是多拿了比去年多70几亿，所以为什么你看到张俊议长带着很多议员在抗议？因为在议员，特别是光俊出身光复乡嘛，大家会想说，这次受灾这么严重，你花莲县政府手头上的钱又是空前的多，为什么你不明明白白好好编一些预算，让我们光复乡的灾民可以好好的重建，然后我知道未来可以怎么样期待呢？那对此县政府的说法是说，因为中央有编特别预算，所以确实没有错。因为之前呢，在立法院已经通过了这个马太安溪重建特别条例的预算，中央编了270亿。可是我们要知道，中央处也是大项嘛。例如说这个堰塞湖，其实还在那边，后续还要持续监控，还要去整治，所以堰塞湖大概编了15亿。然后整个马太安溪从上游到下游，我要治水嘛，我要未来不要再淹，要去疏浚，要去挖土什么的，这个大概编了80几亿。好，那另外像是这个马太安溪那个桥，不是准备冲断了吗？那我现在不是要把河床整治完，重新再盖一个永久桥吗？对，那都大钱呢。对，那也是30几亿。所以说中央编的是这种大钱、大项目，治水、堰塞湖，然后电网坏掉重铺，重新拉电塔这个样子。那对光复乡灾民来说，大家会想知道的事情是说，好，那中央来照顾大钱的，可是我地方很多小建设啊，对不对？我家门口路灯坏了，那这个总要你县政府来处理吧？对，我家附近的公园啊，这个水淹过去啊，全部那个植栽都死光了，现在要重新种，这个总是你地方县政府出了吧？那你这个部分到底打算怎么处理呢？因为如果按照往年乡公所编的预算，显然是不够指引，没办法好好重建嘛，所以这个是现在问题的焦点核心。那我们看到这个事情，其实在议会已经来回攻防过好几次喽。因为今年我们知道马太安溪溢流是9月23号的事情，10月14号，也就是将近快1个月，不到1个月，3个礼拜之后呢，县府来送出了今年度总预算。那这个议会过了1个礼拜后，10月2号就发现说，不对啊，你这个10月14号
做明年全部的预算送出来啊，怎么没有光复乡灾区重建？哎，这么严重的灾害，那时候全国产值超人都来帮忙，可是接下来1年我们要重建，总要靠我们光复自己了吧？那你花莲市政府怎么没有编预算呢？好，所以到10月27号呢，县议会召开程序委员会，然后但是县政府呢还是没有去说哦，那我补件或追加，就是不理议会的发函，对，等于是已读不回了。对啦，那议会说你居然已读不回我，好，我再发一次，10月3号又再次通知说你县政府赶快把预算送进来，我再来一起审。那结果呢，后来到了拖到你看到了11月哦，已经中央这个特别条例270都已经给他过了，对，可是议会还是应该说县政府还是完全没有处理。到了12月8号。议会这 Kira 公啊，哎，我到底要讲几次啊？哎，我们的灾民还等重建，你到底有没有编预算啊？就县府现在发稿回应就说啊，因为中央已经编了钱了，所以呢，我们这次就不用特别编出来啦。哦，所以这个部分其实就看到说，这个是县政府现在态度其实很强硬啊。所以张俊是今天在这个包含有灾民来抵陈情书哈，他这张俊来带着灾民，刚看我们画面上看到，他先跟大家说对不起，深深跟大家一鞠躬啊，因为他作为议长实在是非常生气，居然不能在议会帮大家争取到更多的预算，所以呢，灾民提出诉求，包含说认为花莲政府你要在年度总预算清楚的编列一条马太安溪堰蛇湖灾后复原与重建的各项科目，就是说你这个不能含糊啦。该给的就是要给，你讲好要来重建就重建，你不要现在糊弄我们说什么哦，我用灾准金，哦，我用别的科目支出，到时候告其就下面弄不哦，所以说你要明明白白给我承诺，白纸黑字，你要弄哪些项目帮我们重建？对，不要糊弄我们。对，以前我们被糊弄太多了。对，然后现在包含说哦，你这个包含说。好，我们灾后复原重建其实要协调各地的需求嘛，那包含原住民族的各个部落，或是比较偏远的地方，那你应该要按照特别条例跟灾防法，要成立一个重建治理平台，让大家可以及时表达我们接下来哪些地方需要帮助嘛。再来这个全区降雨及时的那个内外排水问题，你也要跟我们14个村里面好好逐一的来那个清爬盘点啊，然后告知未来的风险，因为这一次那时候我们就在讲嘛，只有一个村的那个村长那个王村长及时的撤离，其他那时候为什么没有及时的掌握呢？那这个部分未来是不是要加强？所以那另外而且降雨时内外这个排水问题，总是对啊，不能都中央来做吧？没错，难道都中央来做吗？加强疏浚啊，垃圾清淤啊，你这个总要你地方来做了吧？好，那最后一个协同中央，每个月要举办重建联合说明会，告知大家就是要公开透明你的进度了。那最后是花莲政府在光复的重建中心要到各村办说明会啊，然后任务编组的方式逐户重建状况访查，了解大家其实需求。因为之前我们记得嘛，说傅昆萁带着这个，你看很奇怪，傅昆萁他明明也不是县长，但傅昆萁带着一狗票这个县府的官员到了光复乡，结果完全没有通知地方，只找了自己人来开会。所以灾民就是说你不行，你要好好听我们意见，跟我们建立直接的连结啊，不要再搞这种闭门黑箱的会议了。可是我们现在目前看到这，对于灾民提出的这以上5大诉求呢，哎呦，现在县府的态度很硬哦，因为县府呛下于法无据啊，这个县府说要钱没有，对。说这个好，县议会认为说啊，因为你这个你今年预算多了这么多钱啊，应该要给我们编列重建经费。县府认为说你们这些要求都是于法无据，直接呛哦，不管你说退回，不管重编，不管重新检讨增列，这些拢不好啊，都于法无据。所以这部分跟大家补充一下，这个意思是说，其实。确实按照我们的法规制度啦，不论是地方政府或者是中央政府、行政院或者是县政府预算送到议会跟立法院以后，其实接下来就是等你议会和立法院要不要审。如果你立法院或议会一直不审，搁在那边那就是卡在议会。但是立法院或议会是没有权利把这个总预算退回去。给行政院或是这个县政府了，除非这个你行政院自己说我要撤案但是基本上呢，议会是没有权利去直接把这个预算案退回去打包给你的。但问题说，我们过去看到傅昆萁，你当立委的时候，你在中央也常常呛虾，在立法院说总裁还不来报告，总裁又提复议，我要把你的总预算退回，再不来报告我就把你退回总预算。所以看到你以前就是呛别人都呛很爽，这个时候换了一个位置，突然又开始傲慢起来。而且我跟你讲，为什么今天这个灾民会这么生气？花莲县议会要求你要重编预算，我光复乡我还是要有这个重建预算，你要条列给我，因为大家都觉得这个钱你准备就是拿去绑桩的嘛，所以光复乡你1毛都不给啊。对，确实这是大家现在最直观的一个感受啦，因为
因为选举要到了啊。你中央对当然有编670亿，可是那你对这个你必须大家想嘛，如果你是光复乡乡民，如果你是张俊，我你就大体家啊，你就是我的政府。结果我一看都说哈，你今年打算要做的事情里面一个我的名字都没有，我们一条都没有被处理。不是你的人，是怎样？你就不把他当人吗？那以后你地方不要政府算了，以后我们全部都归中央政府管，那是这样子吗？对啊，所以大家当然觉得说啊，你为什么你明明今年手上有这么多钱，400亿耶？啊，1块钱都没有来特别指定照顾光复乡，我们是怎么样？是很下贱、很卑微吗？所以大家也会觉得说，为什么傅昆萁这样做，就是因为其实他想把钱都扣在手上，嘿嘿嘿，我今年预算好多啊，中央已经有编这笔了，那就让中央去重建就好啦，责任他们负啊，钱他们出啊，我手上钱可以扣起来，可以做很多事情啊，可以办法会啊，可以请人吃饭啊，可以到时候发文宣品上面有傅昆萁跟徐正惠的照片啊，所以现在大家就质疑说，你是不是整天拿着花莲受灾的名义在社会上要求捐款，让大家帮助花莲，可是到最后钱又是被你们夫妻俩扣住了。